让他修，他一直不修，结果拖，最后把车拖回来，发动机大修了。今天继续给我们车友提个醒，看这辆车，这位车友8000多块花的到底冤不冤？今天的主角就是这台 E1839发动机。那我身后这辆保时捷的帕拉梅拉的车友啊，前段时间听见发动机有个小异响了，但是觉得声音不大，开着也正常，等保养的时候啊，顺道检查一下就完了。结果前2天声音变大了，来给大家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刚才这个声音，但凡是开 EA839发动机的车友都知道，就是缸盖里边的这个气门摇臂损坏导致的。那这位车友这8000多块钱是怎么多花的呢？来看这个摇臂没有第一时间及时更换，导致里边的轴承抱死之后，和这个凸轮轴产生了这么一个摩擦，就出这个声音了。来看正常的这个摇臂是什么声音？是没有声音的。那老帮才在这儿啊，再给我们车友提个醒，但凡发动机出现异响和噪音，及时处理，不然的话，就有可能像这位车友出现一个扩损损失。就像我们前段时间有个宝马730也是，让他修，他一直不修，结果拖，最后把车拖回来，发动机大修了。我是修车老帮菜，每天分享一点不一样的修车内容。